你拍一，我拍一，两个小孩开飞机。你拍二。哥，我不想玩了，咱俩换个游戏玩吧。妹妹，咱俩玩啥呀？哥，你抬着头看啥呢？妹妹，我知道玩什么了。你看，树上的树叶都被风给刮动了。我带你玩个好玩的。哎呀，妹妹别看了，走。我带你玩啥呀，哥？走啊，走啊，走啊！哎呀，走了走了，他坐这里。哥，你回来带我写作业呀？哎呀，妹妹，不是的，哥哥给你做个好玩的东西。哥，你做什么玩的呀？妹妹，你没有发现今天风很大吗？我给你做一个大风车。哦，大风车怎么做的呀？哥，赶紧给我做一个。看哥给你做一个。妹妹，你给我找一张纸。哥，我这儿有一张，给。妹妹，就是这样对折撕下来就好了。你看，妹妹，这就是风车。哇，这真的是风车呀！这怎么玩的呀，哥？妹妹，你别急啊，你给我找个小棍，我把它给固定一下。好，哥，我给你找个小棍儿，给哥。妹妹，风车快好了，你给我找一个大棍。好的，哥。给。好了，你看。哇，真的风车呀！看好，哥给你转一圈。真好玩，哥，真好玩。带你玩去走。